这是唐代诗人李贺所作的马诗23首其五。他虽然写的是马诗，但据我们所知，他出行主要是骑一头小毛驴儿。他在这个毛驴上一边骑行，一边晃晃悠悠、摇头晃脑着吟着诗，只要想出好的诗句，就立刻随手写下来，投到他随身所带的一个诗囊当中。李贺呀，写诗是呕心沥血。他才活了27岁，就英年早逝。就是这样一位怀才不遇的青年，一生也没做过什么像样的官职，而且身体还非常羸弱，但是却特别向往骑在骏马上的那种自由。他写了这23首的马诗，是希望通过这些诗篇能够实现自己报效国家、建功立业的理想。在他的诗里边，骏马不仅仅是英雄的陪伴，更是英雄的象征。谢谢康老师。说到这个诗的话，因为我们的很多民歌里面也有唱马的部分，然后我们这次在这个作品里面又用了一点小心思吧，融入了一些藏腔，还用藏语把这个诗的含义给表达出来。把大漠沙如雪，用藏语是燕山怎么说？月似钩的对这2句平错把它用藏语唱出来了。哎，要么教教我，也教教咱们电视机前观众。大漠沙如雪，其他科位点起汤啊，对对对，您说的很好。卡位卡就是雪的意思。哦，科位点就是大漠沙如雪，其他科位点。哦，起汤康伟给。哎，您好，说的哎，我觉得说的好很标准。这个音调我觉得很适合唱出来，所以我们更加期待两位在这个创作上面如此精心，然后今天来到主舞台上的精彩演绎了。那接下来，让我们开启阿兰达瓦卓玛和扎西平措的经典传唱时刻。大家好，我是经典传唱人阿兰达瓦卓玛。大家好，我是经典传唱人扎西平措。我们把大漠沙如雪唱给你听。
掌声感谢两位经典传唱人阿兰达瓦卓玛和扎西平措，谢谢两位。小蔡哥哥好，廖老师好，萨克好，赵老师好，老师好。唱的热血澎湃。这首歌说是在说马，没有讲一个马字，包括他们在他们的歌曲的延展部分，他们也没有讲过一个马字，把藏族民间曲调融在这个边塞的这个诗里边，特别有这种边塞风情，听着让人其实挺受感动的。他们今天唱的这个，给我感觉是战士出征前的对国家的这种忠诚促使他一定要去，这种苍凉之感啊，我特别喜欢。其实我们那个藏族小调里面，它也有很多拟人的一种写法，比如说我们特别喜欢大自然嘛，然后我觉得这一点就跟李贺的这个诗词很像，对，而且我们本来就是马背上的民族，因为我们特别依赖他们，他们也成了我们生活中的朋友。所以两位在创作的过程当中融入了本民族的这些色彩，但是李贺从来没有去过边塞，他跟之前我们说的王昌龄啊不一样。人家是身临其境过，李贺是靠想象是吗？是李贺呢，是李唐宗室，他是唐代一个比较独特的诗人，字是长吉，所以有人叫他李长吉。但是呢，他的这个诗被后人称为长吉体。他的诗稿后来是晚唐的大诗人杜牧为他写的序。杜牧给他写序的时候给他了一个评价，大意是说，如果他再活的时间长，有更多的阅历，那他应该也不比离骚差吧。但是因为年龄太小，阅历太少，创作的数量和规模毕竟没那么大，思想可能没那么深刻，所以呢，他叫做骚之苗裔，就是他是离骚的继承者。李贺呢，虽然生命很短暂，但他发出的光芒很大，但是他一辈子怀才不遇。他写这个马诗，有人认为那一年是个马年，所以他写马是以马自喻。他这23首诗啊，每一首都有不同的含义。比方说有一首诗写的非常有意思，叫向前敲瘦骨，犹自带铜声。就这马很瘦，上面一敲，梆梆梆，发出铜的声音。你想想这诗就有意思了，这瘦马肯定说的是自己啊，太瘦了，但为什么带铜声呢？我虽然很瘦，但是我很有能力，我很有内蕴。所以他的马诗里头的核心是怀才不遇。第二呢，一旦为英主所用，那我应该是奔跑得非常好，就像咱们刚才唱的这一首，是不是？一旦遇上伯乐以后，对是吧？燕山月似钩，何当金络脑？哪一天谁给我戴上个黄金做的龙头？受到重用我就快走踏青丘。越是在梦想当中展开的理想，越是非常璀璨夺目。以梦为马，他写过做梦的诗，就是梦天嘛。遥望其州9点烟，一泓海水杯中泻。什么意思？他站在地球外头看那9州，每一个州都是一点烟，大海就像杯子里头的一杯水。想象力太丰富了。对啊，他想象力太丰富。所以在藏族文化当中，应该说马匹和英雄也是经常连在一块儿的吧？是的，在我们家乡赛马节的话，是各个地方有些小到村，它都会每年举行。第二个，我们藏语里面的好运运气叫龙的，龙的就是风驰电掣的骏马，所以马代表着一个好运势，一个象征。中国人很早经常借马来喻人，这就是像李贺写马诗的这样一种。再一个就是马匹在中国古代社会当中实在是扮演着太重要的角色，他们是人类的交通工具，人类都对他们寄予了有的时候像家人一样的感情，所以人们在马匹身上实际上寄予了很多对于美好生活和美好的友情的一种向往。所以我在想，马也好，过去古代边塞诗里面那些豪情壮志也好，到今天根儿上没有变，仍然是为了一个国家、一个民族的富强、安宁，但是表达方式在发生变化。所以今天从
两个藏族的青年歌手带给我们的这首经典，你能感受到，无论是在祖国的东南西北四面八方，这样的年轻人仍然在追随着过去我们对于力量、信念和理想的这种最美好的渴求。所以今天的年轻人仍然还在向着最美好的未来快马加鞭不断奔腾。接下来请为经典传唱人阿兰达瓦卓玛和扎西平措开启分享通道。我是经典传唱人阿兰达瓦卓玛，我是经典传唱人扎西平措。如果你喜欢这首《大漠沙如雪》，让我们一起戴上耳机，尽享诗词，传唱经典，致敬英雄。